台南市北区北中街一处外籍移工聚会的场所，昨天晚间7点多，疑似使用瓦斯桶不慎发生了气爆意外，造成现场8名移工受伤，所幸意识都清楚，没有生命危险。详细的事故发生原因还有待理清。监视器画面，平静的社区右上角的民宅突然发生气爆，玻璃被震碎一地，众人赶紧仓皇逃出。我听到嘣一声，然后他那个窗户整个嘣，然后人哦，人就有些人脸被烧黑了，然后地上就躺了几个人啊，他就是受伤。24日晚间7点多，这场气爆意外来得太过突然。事发地点是外籍移工聚会的场所，消防人员获报抵达，已经没有明显的火光和烟雾，但是现场还闻得到浓浓瓦斯味。我们有闻到大量的瓦斯味道了哈。那看起来，据现场的印尼的人士表示啊哈，他们是说他们在煮东西，把瓦斯桶哈。不慎引爆了。那现在瓦斯因为那个接头已经坏掉了，所以说没有办法关闭，所以只能让它这个自然的溢出，那要加上喷水，用水雾来降低浓度。受伤的8名移工分别受到2到3级烧烫伤，所幸都意识清楚，没有生命危险。由于外泄的瓦斯桶接头坏掉，瓦斯不断溢出，消防人员持续洒水降低浓度，没有再酿成憾事。我们结束要回家，准备要回家。后来有我们要那个问到没有，我们问到那个瓦斯漏了，所以我们要关起来，关紧，那个已经很近了，没有办法很近。所以你们有去关瓦斯？气爆后屋内一片凌乱，除了天花板掉下来，厨房也烧得焦黑。但是根据现场移工说法，当时并没有煮东西，因此详细气爆原因还有待调查厘清。记者温建恒、朱凤竹、吴其昌综合报道。